小姑娘不大，眼睛瞎呀你？咋了？你撞着我了？撞着就撞着呗，你挺大老爷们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咋这么烦你这个劲儿呢？给我飙回去！哥哥他欺负我！哎呦我的妈呀！还咬人你？咋回事？谁欺负我妹妹？就是他。就你呀、啊？他欺负我妹妹，就是跟这个棍儿一样。看没看着？再欺负我妹妹，就跟我的腿一样。哎呦我的妈！走。这就走了，我还寻思得揍我一顿。哥哥他欺负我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还咬人你！